被美国制裁还能有好事？是的。近日，据美媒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在1年1次的普京连线直播节目上谈到俄罗斯遭到美国制裁时表示，俄罗斯现在已经适应了制裁，制裁在一定程度上不仅给俄罗斯能工综合体带来了发展，还促进了俄罗斯高新产业的发展。由于直播时长的限制，普京并没有聊及具体细节，但从普京说到的几个方面，确实可以看出美国对俄罗斯的制裁并没有达到拜登的预期。美国和俄罗斯在历史上少有和谐的时候，苏联时期双方更是闹得你死我活。后来，苏联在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的一顿忽悠下，戈尔巴乔夫放弃社会主义的思想和马克思主义的指导，采用新思维和总统制作为改革的主要内容，把国内的矛盾激化，最后让叶利钦上台，从而导致苏联的解体。之后的一段时间，俄罗斯和欧洲国家的关系渐渐转好。在此期间，受益于石油价格的暴涨，俄罗斯的依靠国内丰富的石油等矿产资源，也是过上了一段时间的好日子。要说谁最害怕强大的俄罗斯，那除了美国，再没别人了。但是，即使想要找茬，也得要个过得去的理由。美国就在乌克兰大搞和平演变，忽悠的俄乌之间矛盾越来越不可调和，最后导致了世界有名的克里米亚事件。俄罗斯出兵克里米亚后，美国及其盟友就可顺理成章地制裁俄罗斯。美国对俄罗斯的制裁是全方位的。在经济上，美国联合中东的产油大国打压油价，把石油价格压到俄罗斯的成本价之下，让俄罗斯卖一桶亏一桶，没办法再享受到石油出口的红利。在技术上更是全面封锁，切断半导体供应链等等。据俄罗斯克里姆林宫发言人统计，美国迄今为止已经对俄罗斯实施了90多次制裁，这个数字足以看出美国制裁的力度和决心。但就像俄罗斯总统普京所说，俄罗斯已经在用自己的技术取代美国技术，比如俄罗斯就开发出了自己的支付系统，美国要挥舞金融大棒，俄罗斯就索性改变国家财富基金的结构，把美元的份额彻底去除，俄罗斯的总体债务也逐渐减少。至于农业上的发展，普京更是直言，是我们无法想象的。美国想要通过制裁让俄罗斯屈服，结果反倒是得不偿失。经济上、技术上，俄罗斯都开始不断向中国靠拢。华春莹曾说，希望美国留给世界的印象不是只有制裁，现在看来好像真的是只有制裁了。这制裁也只能让人阵痛，别人缓过神还要揶揄一番。毕竟要不是美国，还不会这么快就逼着自己独立自主。美国的这番心思可算是白费了。据俄罗斯外交部消息显示，6月14日至7月11日，美日两国将举行名为“东方之盾”的大规模地对空军事演习。传言美日两国近段时间一直在密谋进行最高机密等级的兵器推演。倘若该消息属实，那么目前两国军舰闯入东海和南海，很可能是以最大程度模拟兵器推演效果。尽管美国国防部对兵器推演的事件没有正面给出回应，但是承认了美日正在进行军事演习的同时，也让外界发现此次演习的地点距离中国台湾地区仅850公里。不可否认的是，美国和日本这两个国家自从疫情在全球爆发后，对台海问题的干涉力度就在不断加大。尤其是拜登的上台，让日本似乎有了底气，迫切的想通过与中国作对，向美国示好，登上美国的战车。也正因如此，拜登和菅义伟这两个新任国家领导人在对抗中国的背景下越发走得近了。可以说，两国如今狼狈为奸，频频在涉台问题上释放消极信号。美国军舰接连穿越台海，对台军售，甚至高层乘坐军机访台，用实际行动支持台分裂分子叫嚣中国。日本也亦是如此，借着疫情问题向台当局提供新冠疫苗，并且用口误这种低级的手段公开将台称之为国家。此前还叫嚣要武力介入台海问题，配合美国未来在该地区战斗。从这个角度来看，美日此次展开联合军事演习，很大程度上是冲着中国来的。为了应对未来可能爆发的台海危机，可既然是进行关于台海危机的兵器推演，美国以为拉着日本一起就能够增加胜算。不得不说，该国还是太过于天真。此前，美国国防部已经进行高达18次兵器推演，结果解放军连胜18次，现在进行19次兵器推演，美国将日本拉进来。在分析看来，就算是这样，也依然失败。就如王毅外长所言，任何国家都切勿低估中国的能力。美日幻想介入台海危机，解放军根本不会给他们这个机会。王毅的话令中国热血沸腾。在保卫国家这方面，中国不会屈服于任何极限施压。不管此次美日是变相在向中国发出最后通牒，还是别的原因，这么做的结果只会逼解放军加速统一进程。有趣的是，拜登前不久还有意安排中美两国领导人会晤，就现在看来，简直是痴心妄想。美国凭什么认为中国会答应？想要谈话就必须拿出诚意，若继续居高临下，休想中国理会。仗着军事力量强大，妄想骑在中国脖子上，美国这种霸权思维也该歇歇了。美国人更是应该醒悟了，中国早就已经不是100年前的中国了。就在7月2号，美国在巴格拉姆军事基地撤走了最后一个士兵。
这也宣告着在长达20年的美阿战争里，阿富汗人再一次证明了自己帝国坟场的称号。在20年的战争泥潭里，美国人为此付出了2万多亿美元的损失。如今美军终于受不了，承认了自己的失败。之所以这么说，是因为巴格拉姆军事基地曾经是美军在阿富汗的最大军事基地，也是美军侵略的大本营。当时为了防止塔利班进攻，美军在巴格拉姆军事基地修建了大量的防御工事和设施，结果塔利班的进攻没来，美军自己先走了。在消息传出之后，国内不少观点认为，美军撤离之后留下了一滩烂摊子，势必导致让被美国扶持起来的阿富汗政府与塔利班矛盾加剧，即将爆发内战。而这样的边境战乱很有可能威胁到我国西部的安全问题。这个观点有一定的道理，但是两害相较取其轻。从某种程度上来说，阿富汗将美国死死地拖进帝国坟场，并最终让美军放弃留守阿富汗，对我国来说也是一个十分有利的消息。需要注意的是，美军在阿富汗的大本营巴格拉姆军事基地位于阿富汗东部，距离我国西部边境仅700公里。这不光光是对阿富汗的一个重要据点，更是随时可能辐射我国西部地区的关键战略节点。以美军的现役空军主力战机，比如 F-15、F-16、F-22 和 F-35 来说，作战半径分别达到了1800公里、800到1000公里、800公里和1100公里。如果再配合上空中加油机，这样的作战范围对我国西部构成了严重的威胁。此外，美军如果真的拿下阿富汗，随时都可能在我国西侧构建大量的导弹发射阵地，对我国来说十分危险。所幸的是，美军最终还是失败了，也放弃了在我国西侧最大的军事基地。与美军造成的严重性相比，阿富汗爆发内战所带来的影响其实远低于前者。当然，按照美国人的说法，撤军阿富汗可以让美军抽出更多兵力来遏制中国，但从某种角度来说，美国失去的却是一个重要的战略进攻节点，可以选择的进攻方向更少了。近日，俄罗斯海军位于明斯克的第43通信中心遇上了一场极为严肃的挑衅，一个重要的大基地险些被人为炸毁。虽然最后并没有被炸，但是这已经足够让俄罗斯人十分气愤。毕竟这个基地位于明克斯的维利卡，肩负向大西洋、印度洋、太平洋等地区执行任务的重责，甚至还具备全面搜集信号情报和出电子作战的实力，可以说是俄罗斯的一处重要要塞。结果就这样差点被人一锅端了。那么究竟是谁会针对俄罗斯呢？大多数人稍微想一想也都知道，美国的嫌疑是最大的。而且据媒体报道称，白俄罗斯的总统在事发以后，立即与俄罗斯一起对这件事展开了调查，结果还真就明明白白的展示，美国确实很有可能参与其中。根据卢卡申科的说法，动手的主要行动人员是来自白俄罗斯内部的恐怖组织自卫部队，但是包括美国、乌克兰和立陶宛在内的北约国家都是支持其炸毁俄罗斯海军基地的幕后黑手，因为目前从策划到行动的所有人都已在近期被追踪并逮捕了。从他们手中缴获的就来自乌克兰的热成像摄像机。不少人应该知道，美国常年在敌对国家里扶持亲美分子或者激进分子，组成一股反叛势力，在该国家实施破坏活动。就比如这次卢卡申科提到的自卫部队以及俄罗斯内部的反叛势力，对此就像是有国人说的，美国早就已经变成了地球毒瘤，和恐怖分子根本就没有任何区别。所以这次俄罗斯海军基地差点被炸毁的事，说不是美国做的都没有人相信。值得一提的是，美国这么做究竟有什么目的呢？从利益角度来说，最大可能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绝佳的战略地位，能够连接大西洋、印度洋、太平洋俄罗斯潜艇，并且传达任务，指挥潜艇进行作战。而最近美俄的潜艇动作可谓是十分张扬，双方间剑拔弩张的架势早已经从天空蔓延到了海面，如今也蔓延到了海底。所以美国这一招自然是想要釜底抽薪。对此，普京可不就是气坏了，立即加速了新国家安全战略的传播，并且还口口声声地指责美国及其盟友，表示一旦企图使用地缘动荡、经济制裁、武力施压等手段威胁俄罗斯国家境内外安全，那么俄罗斯也必将使用对称和非对称的手段，采取必要措施。这其中的对称和非对称就比较有意思，很有一种以牙还牙、以眼还眼，甚至还会加倍奉还的意味。从这一点来说，美国如今的种种手段已经彻底激怒了普京，以后美俄关系必将面临极大的考验。一不小心，按照普京的行为习惯，叙利亚又要遭殃，而且这回说不定美国自己也讨不了好。